大家好，近日中国和俄罗斯达成了10,000亿立方米的天然气的大单。这个大单啊，是依据2014年5月21日双方签订的中俄东线天然气合作备忘录啊。目前呀，这个管道是从西伯利亚经黑龙江省的黑河给东北供应天然气。那么但是啊，按照啊双方签订的备忘录，一直到2020年，这条线路啊将会过华北，一直修到上海。应该说吧，到2020年将每年给中国供给天然气600亿立方米，目前是380亿立方米啊。目前占1/5多一些，那么到时候呢，大概能够占到中国所使用天然气的50%。当然啊，这个50%的数据啊，是根据2018年中国进口天然气的数据来的。那么到2020年，对吧？整个国家的整体使用天然气会不会增多，我们也不得而知吧，对吧？因为没有一个确切的预测。但事实上我认为肯定会增多的。你譬如煤改气，包括取暖呢，对吧？不仅仅是做饭生活，包括取暖等等吧，甚至有一部分发电的内容啊。中国未来对天然气的需求也是非常的多的。那么事实上啊，这个项目啊，在2014年啊，应该再往前推23年，在90年代初，中俄就在谈这个项目，但是，因为很多的事情吧，一直没有谈成啊。没有谈成的主要原因呢，就是双方的诉求不一样。首先啊，中国一直追求的是能源的多元化，避免被任何的卖家卡住脖子。不仅仅是中东啊，比如美国控制了中东，其实也包括俄罗斯啊。任何一家如果卡住你的脖子的话，对吧？你就必然要受制于人。那么第二个呀，90年代初的时候，中国总的来说对天然气的需求并不是很大。不要说90年代初了，对吧？包括进入2000年，我们依旧以煤为主，不管是供暖啊，包括很多工业发电呀，还有一些小城镇呐，包括农村这些平房啊烧火呀，对吧？在哪怕在90年代初啊，北京的蜂窝煤的使用量也是非常大的，北京的老百姓使用蜂窝煤也是非常大的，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天然气用的比较少。所以俄罗斯呢主要专心于欧洲市场，对中国这块市场啊并不是那么特别的在意啊。那么进入21世纪吧，中国我们知道有一个西气东输，西气东输啊所说的并不是说在中国的西部啊，当然也有一些天然气的矿，譬如塔里木盆地等等，但是啊，储量其实非常的小啊，就整个中国来说啊是完全不够用的啊。那么西气东输呢，主要是经过西部，然后进入中亚啊。目前有3个斯坦，我们从中亚的3个斯坦里，进口很多的天然气啊。但是这3个斯坦的天然气的价格和俄罗斯比起来要便宜很多啊。这里最主要的原因呢，是这3个斯坦它只出了矿啊，包括勘探啊，包括开采啊，包括铺设线路啊，都是中国自己干的。但俄罗斯不是啊，俄罗斯我们是纯的消费端啊，不管是人家开采呀、铺设管线等等啊，都是由俄罗斯进行的啊，我们只要收气儿就行了。当然，那么进入中国境内的这部分的管道铺设呢，是由中国来进行的。那至于西伯利亚这个更长的管道吧，中国有没有直接参与我不清楚啊，但目前看的吧，还是俄罗斯主导的啊。其实中国之前也一直谋求啊，要直接参与勘探啊、开发啊，包括一些其实也有石油啊，包括一些石油冶炼等等吧，但是俄罗斯一直是拒绝的啊。拒绝的一个十分重要的原因就是苏联刚解体的时候啊，俄罗斯陷入了一个经济困难啊，它的石油天然气都被寡头垄断了。那么后来普京上台之后，把这些大部分国有化了啊，国有化之后啊，普京把它列为俄罗斯的国家战略资源。为什么？这是俄罗斯主要的收入来源啊。俄罗斯目前无论是重工业、轻工业，包括粮食生产等等都不行啊，那么赖以生存的产品都要向外国进口，而石油和天然气呢，是一个是它稳定，对吧？它有很多的矿啊，储备很多啊。那么第二个啊，目前的两大消费市场，一个中国嘛，一个欧洲嘛，对吧？这个石油天然气你每天都要用啊，所以它稳定啊，这个钱儿比较稳，所以普京把它作为战略资源啊。那么既然是战略资源呢，就对俄罗斯非常的重要。那么中俄在石油和天然气的谈判上啊，其实陷入了几轮的僵局啊。
其中啊，就以天然气为例，因为今天主要说的是天然气啊，中国一直要求以煤炭价格作为依据，而俄罗斯一直以国际油气价格作为依据啊，双方一直谈不拢吧，对吧？中国以煤炭价格作为依据呢，是因为什么？我们现在主要在烧煤嘛，对吧？我们要以煤来替换天然气，如果按照国际那个价格太贵了，老百姓承受不起啊，那俄罗斯就不管呢，对，你承受不起，承受得起是你的事儿啊，对吧？这个国际就是这个价呀，你爱买不买吧。所以双方啊就一段陷入了僵局啊，在这个僵局的过程当中，中国做了很多事情啊，一个是刚才说的这个西部开发，然后从中亚引进天然气，那么第二个呀就是从缅甸，对吧？从缅甸那边啊也修建了天然气的管道，尽量实现啊这个能源供给的多元化，啊，尽量减少对俄罗斯市场的依赖。那么在这个时候啊，你才有更多的议价权啊。当俄罗斯，对吧？完全吃死你的时候啊，你除了俄罗斯的天然气，你没有更多的选择的时候，那你就被他捏死了，对吧？这个时候啊，就变成了卖方市场。但是总的来说，在中国，其实整个东亚天然气价格的溢价是非常高的，因为整个东亚都是卖方市场啊，就是这个卖方市场这个总体的情况是不能改变的啊。只是说吧，对吧？你能多几个进口的来源啊，尽量减少对卖方的依赖，增加一下溢价权啊。但是这个卖方市场的局势是不能改变的。东亚，你譬如中日韩，都是人口众多啊，经济还是不错的，而且工业都比较发达，对吧？包括韩国、日本，其实工业是比较发达的。你尤其是韩国，你考虑它那个体量啊，它还是比较发达的。但是都是没有能源啊，石油、天然气都没有啊，都是要靠进口啊，所以中日韩买的油气啊，普遍来说要相对贵一些啊。但是中国的话啊，一个是在非洲啊，再一个在中东有一些影响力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利用俄罗斯的博弈啊。那么，所以到了这个阶段之后啊，俄罗斯呢，大概就是同意了，同意。不过，就是按照中国那个西部开发那个路子走啊，从西部接管道。但是中国呢，也没有同意从西部接管道走啊。这主要是呢，从西部接管道啊，其实和欧洲是一个管道。这样的话，俄罗斯呢，通过一个主管道能控制中欧啊，这两部分的天然气的供应啊，对俄罗斯来说，那肯定是大大的好事了。那么这个方案啊，也其实僵持了很多时间啊。那真正啊帮助了中国解套的，就是乌克兰了，对吧？啊，乌克兰一直在收俄罗斯的过渡费嘛，就因为这个天然气的事情啊，其实让俄罗斯很被动啊。乌克兰一直也是不停的作。那么俄罗斯输往欧盟的天然气是它很大的一部分收入啊，那这个管道就经过了乌克兰啊。在很大的程度上啊，也等于被乌克兰卡住了脖子啊。乌克兰现在就这么闹嘛。普京除了收个克里米亚，说实话也没有太多的办法，没有太多的办法。而乌克兰所有的倚仗就是俄罗斯的天然气管道了。那么第二个呀，就是第二个方案，俄罗斯提出的是经过外蒙古啊。那中国肯定不干了，对吧？你这个外蒙古，那不就相当于下一个乌克兰吗？对中国来讲，又来了一个收过道费的啊。这个乌克兰比较亲欧啊，导致俄罗斯没有办法。但是你这个外蒙古呢，对吧？它比较亲俄，对中国来说啊也很难办啊。再一个，俄罗斯专家也经过论证嘛，他担心呀，这个线路发生泄漏的话，会污染贝加尔湖啊。所以呢，对吧？那很多事情啊就水到渠成了，就走今天这个路线啊，经西伯利亚啊到黑龙江的黑河，直接就进入中国了。这个一个吧，对吧？是90年代初。我们还是以煤为主啊，对天然气需求没那么大，虽然那个时候没有更多更好的来源啊。那么第二个吧，对吧？就是国际局势的变化，乌克兰的这番闹腾吧，对吧？给中国呀也是非常有利的，最终促成了这条线路。那么第三个当然是自身的努力了，一个是自己啊开发了很多的国内的天然气的这个矿藏吧，开采了不少的天然气啊。再一个就是中国和缅甸，对吧？这条管道啊，中国和缅甸啊，除了管道之外啊，还有很多的 LNG 天然气船的装卸点。那么还有通过西气东输引入中亚的天然气啊，让我们也有了很多的议价权。让中国呀，并不是除了俄罗斯的天然气外，我们就没有天然气使用了。
最终促进了这条管道的啊正式的修成。而且吧，对吧，其实俄罗斯之前啊和日本韩国也在谈啊，但是和日本韩国也并没有修成天然气管道啊。其实以前有一些消息说和日本啊修了一个管道等等，但事实是没有的。那么按照目前的方案啊，日韩的管道就要接到中国这里了啊，从中国这边往出接。那么如果从中国往出接的话啊，中国在某些程度上也能充当那个乌克兰或者蒙古啊，能收一下过路费。那么这里再简单说一下这个关于天然气的价格啊。之前说那个金属氢的时候简单说一下，就是这个电呢，输电的时候它是有电损的啊。我们中国输电大概50%的电都损失在输送的过程中，而且离发电厂越远，对吧，你的损失越大啊。天然气也一样，也有气损的。就是离这个应该说你可以说离俄罗斯吧，对吧，越远啊，它的损失越大。所以这个天然气的价格进入中国之后啊从东北往南是越来越贵的啊。那么第二个就是未来啊，中国对天然气的需求肯定是逐渐增加的。尤其是以华北为代表吧，雾霾越来越重，废煤改气势在必行啊。第三个呢，就是刚才说的啊，中国过去采取了能源进口啊，尤其是天然气的多元化，增加了议价权，避免被俄罗斯吃死，价格过高。那么目前啊，中俄的天然气采取的是按照国际油气价格进行浮动的，但是略有升高啊。就说中国和俄罗斯的这个天然气价格啊，并不是我们签一个合约规定了多少钱，而是随着国际油气的价格，它涨呢你就跟着涨，它跌你就跟着跌啊。但是稍微呢会贵那么一点点。那至于为什么贵，前面说得很清楚了，这里不详细的解释。那么最后一点啊，就是关于页岩气啊。以前看过网上一些文章说中国的页岩气储量非常大，世界第一等等啊。首先中国页岩气的储量比较大，但是又没有那么大啊，距离世界第一也非常遥远。那么第二啊，之前川普来中国应该是2017年啊，那么还把故宫关闭，对吧，在故宫里接待了他很高兴。当时中国签了协议，其中就包括西弗尼吉亚州的页岩气项目啊，但是随着贸易战开打啊，这个项目呢就停了，就全部终止了。但是关于页岩气啊，其实欧洲已经禁止了目前的页岩气的水压裂法啊，因为它对地层地坏的破坏是非常严重的，可能带来很多的后果，尤其是中国的页岩气啊，主要在四川盆地。它的地质啊和美国的西弗尼亚比要脆弱的很多，人口也非常密集，那么风险也是非常大的啊。第三个是中国页岩气的技术和成本也是非常高的。那当然还是最重要的吧，就是目前的水压裂法开采页岩气对地质的破坏和影响是不确定的，所以谁也不敢贸然的去冒这个风险，所以还是以天然气为主啊。那好，今天这个视频就录完了，喜欢的请订阅一下。